取暖回忆和故乡，有阳光，还感觉爷爷奶奶两个老乡没有方向，不想回家。你太善良，你太美丽，我讨厌这样想你的自己。不屑此刻的我太感性，你若隐隐没有回头，把体温升平，淡淡的独自始终怀抱这个秘密。但朋友都说我太过犹豫，爱你我不能说，看你很有甜蜜，谈笑自若，忍受一起的伤心。如果我说我真的爱你，谁来收拾那些被破坏的友谊？温暖冬天就会遥遥无期。你太